这歌叫什么？叫达拉蹦巴，达拉蹦巴，达拉蹦巴。这是一二次元的歌，好像是。你看那个词儿，我刚看了一下，我的妈呀！昆图库塔卡提考特苏瓦西拉松，是不是昆特排提考琴考蛋塔苏打马拉松？啊，不对，是昆图库塔。你北京人，你说了都费劲。杜巴杜比拉。杜比拉巴，我哥美国的达拉蹦巴，米亚莫拉苏纳，考特图考特。Yo, what is happening? Where I'm so 崩溃了 ，I don't know， 我真的。是不是昆特派的金子子的苏达马拉松？不对，是能达康达卡提卡索苏瓦西拉松。Oh my God！过往苏达马拉皮拉水达皮拉，不是听住布拉卡达苏达苏巴西拉索，你把公主米拉布拉库纳吃到心里红，加个六八的棒来棒来棒来棒棒来棒棒。还是听着耳机练吧，口水都已经喷出来，念不下来，你看着都不会念。那个歌词是有一点心慌。我有一个想法，为了我们背好这个名字，我们平时练习的时候，你们不要互相叫名字，你叫我昆图库塔卡提考特苏瓦西拉松，好不好？昆图库塔卡提考特苏瓦西拉松，我觉得这样，我现在开始，我叫昆图库塔卡提考特苏瓦西拉松 ，OK。哎 ，Ricky 就是米亚莫拉苏纳达尼谢利后姆 ，Ricky， 昆图库塔，我连自己名字都不知道。卡蒂高特苏瓦西拉松，你是？我是，这个方法我觉得不是很科学的，后来就变成我们独自就好好练，只有这个方法是最有效率的，那你们为了这些歌词是不是开了一个群呀？对，就是要求大家做一个打卡的一个路线在群里。有些大佬放巴邦的贝蒂波多比六王，看上昆图昆塔卡蒂考特苏瓦西拉松。我是昆图库塔卡蒂考特苏瓦西拉松。加格里大拉蹦大拉蹦大拉蹦吧。Ricky， 现在就差你了。你没看见我们打卡是怎么打吗？是摁着直接说。看见了啊，我能没看见吗？你是不是那个群已经 mute 掉了？我看一下你手机，我看一下有没有那个铃声的 X。也没有什么难度对我来说。大了妈妈把那本地不都不用忘。